老公，我睡觉打不打呼噜啊？打的老响了，呼噜震天的，那隔壁都以为我搁那开脱了机呢都。那我怎么自己听不见呀？你自己睡觉你打呼噜，你自己能知道吗？那是不是所有女人都打呼噜啊？那可不是，他们都不打，就你。哎呦我的妈！谁打呀？谁打？谁打？谁打啊？谁打？别吵！站起来！